胞激活仪能把身上的风湿和各种炎症、痛症、经络不通等症状快速缓解，有的还可以轻松解除。还听说静脉曲张和皮肤病患者激活几次就可以变好，有的甚至已经变回原来的样子。有那么神奇吗？细胞激活仪就像做 B 超一样，是能探测出人体有病灶的位置。大家都知道，人是由细胞组成的，人体内有一定数量的细胞是属于休眠状态，正常人在26岁就会自然进入衰老。激活仪可以深入人体12公分，帮助激活休眠细胞，同时修复受损部位，让身体重新恢复健康活力。人体就像一栋房子，里面的经络就像下水管道，当感觉不舒服时，其实就是管道堵住了。中医是把管道摇一摇、揉一揉，让垃圾排出去；西医是拉开一个口，切除淤堵处。而激活仪是在管道里面放把火，把垃圾烧掉，垃圾多就烧得慢一点，垃圾少就烧得快一点，垃圾烧完了，管道就打通了。这台仪器有智能识别好坏细胞的超长波技术，能够同时活化血液、神经、内分泌系统，发挥生理作用，增进人体的自然康健，同时对男女私密保养、面部美容效果是超级棒，用时最短，见效却很快。好比如将红薯和托盘放入微波炉，最后红薯熟了，托盘没事，是一个道理。细胞激活的过程就是超长波冲破阻碍的过程，也是对受损细胞进行修复的过程。所以烫过之后，你会发现该部位变得特别轻松，就是把阻塞的管道给打通了。激活修复时的烫度和身体堵塞程度成正比。非常严重的堵塞打通时，还有可能会出现水泡等情况，这是因为受损细胞在阻碍超长波的过程中被液化了。这时候只要正确处理，继续激活修复一段时间后就会恢复正常。那什么是超长波呢？超长波是在 N 级和 S 级1秒钟内以7至60回的超高速度的交换中产生的，频率波段为9至30千赫兹，拥有与波长为500万至600万兆的天然磁场相同的磁力线，具有能够贯通任何物体的特殊性。随时间磁场强度会发生周期性的变化，是宇宙空间最长的磁场，所以称为超长波磁力线，又称低频超长波。根据日本藤山长一博士的实验报告，经过动植物及临床实验的结果显示，超长波的医疗功效也很大。强有力的超长波能透过一般电绝缘体，这种磁场不仅贯彻于木材、玻璃、橡胶、纤维、石头、塑胶等一些物体中，也能穿透人体的筋肉骨骼。如果它进入人体深层，会帮助促进血液循环，舒展肌肉，对各种疼痛拥有有效的缓解作用，同时使人体400兆的细胞群体充磁，增进人体的自然康健。原来是这样啊，那超长波有什么特性呢？超长波磁力线具有3大物理特性，即透射性、电磁感应性和振动性。一、透射性，超长波可以轻而易举地穿透各种物质，可以深入人体12公分，直接作用在人体细胞、神经和脏器上。比方说，人体中枢神经是包裹于脊柱内侧，从人体脊柱分出的31条神经调节全身身体机能，而超长波可以穿透人体皮肤、骨骼、肌肉，直接作用在神经上，对人体全身功能进行调节，如同针灸原理，其作用是任何推拿、按摩效果所达不到的。二、电磁感应性，补充人体不足的磁场，可以使细胞跨膜电位增高，加快人体新陈代谢，同时改善人体食饥饿的状况，对血液中的铁、镁、
钴等顺磁性微量元素具有磁化作用。3. 振动性，让细胞内的磁化元素产生每分钟3000次的微小振动，随着时间和磁场变动方向引起共振，提高有氧代谢，加速血液循环，形成焦耳热效应作用在人体细胞上，让衰老细胞重新焕发活力。我们再看看超长波的发现历史。1932年，日本东北理工大学教授藤山禅一博士发现生长在高压线下之植物比其他的成长较好，于是将交流式的电磁石应用于人体，这就是超长波发生器的原型。1952年，日本医学博士大内恒先生在日本国立预防卫生研究所发表超长电磁波对陆地与水中动植物之影响。1955年，信州大学纺织工程系之采用超长电磁波可预防 X 光危害论文发表。1956年，昭和医科大学之放射线医学室之一项实验性研究发表，采用超长电磁波可预防儿腺危害一文。1957年，利川航空医学实验小组所发表之使用超长电磁波对于精神疲劳之预防与复原。1963年，成功内科医学室发表之超长电磁波对于传出神经兴奋之特定的效果。1976年，东京大学物理治疗内科发表之磁场对于炎症之效果。据有关资料显示，超长波有以下8大作用： 1. 止痛作用，可以降低神经兴奋性，所以有明显止痛作用，常用于治疗各种疼痛，如软组织损伤痛、神经痛、炎症性疼痛、内脏器官疼痛和癌性疼痛等。超长波止痛效果快慢不一，多数病人在数分钟至10分钟即可出现止痛效果。2. 镇静安神作用，可改善睡眠状态，缓解肌肉痉挛，减轻面积抽搐。3. 消肿作用，实验观察表明，超长波既有降低致炎物质、使血管通透性增加的作用，又有加速蛋白质从组织间隙转移的作用，因此对软组织损伤、外伤性血肿、冻伤、烫伤、炎症等有明显消肿止痛的作用。4. 消炎作用，通过超长波促进局部血管扩张，血流加速，使细胞组织的营养和代谢得到改善，并提高人体组织的功能和细胞再生能力，加快病理产物和代谢产物的排泄，也就产生了消炎杀菌、消肿止痛的作用。5. 对肿瘤的作用，对良性和恶性肿瘤有一定影响，抑制肿瘤的生长及分裂，减轻癌症疼痛及放化疗的毒副作用，可使良性肿瘤如纤维瘤、脂肪瘤、毛细血管瘤、腱鞘囊肿等缩小或消失。6. 软化瘢痕与松懈粘连，可使瘢痕由硬变软，颜色变浅，可使粘连松懈。7. 促进骨骼生长，可促进成软骨细胞、软骨细胞及骨细胞释放大量的钙，加快了骨折区的钙沉淀，有利于骨骼的生长。8. 改善人体的耐毒状态，提高血液质量，有明显增加白细胞的作用，提高其吞噬能力及杀菌能力，可以调节机体的免疫系统，从而增加机体的抗病能力。哇，细胞激活仪看上去很平常，原来这么神奇啊！那我要激活多久呢？激活的次数因人而异，也跟自身的亚健康程度和耐热性强弱有关。就像燃烧垃圾，小堆垃圾用小火一会儿烧完了，而大堆垃圾用大火分几次烧。如果激活时能咬牙忍一忍，让超长波帮助您打通堵塞，那么很快就能恢复良好的身体状态。感谢您指导我，如果我买了细胞激活仪，回家个人应该怎么操作呢？
非常简单，就是哪里难受吹哪里，人能受得住就近一点吹，忍不住就吹，感觉不舒服的地方缓解了就停止激活修复。延期时最好的方式是洗完澡后将激活仪放在床上，注意不要堵住后面通风口，吹身体高的地方就用垫子把激活仪全部垫高，吹身体下部就把激活仪后部垫高，是不是非常简单呀？你看我在玩手机的时候，可以将激活仪放在身后对自己的颈椎或者腰椎位置进行细胞激活修复，根据自己能忍受的烫的程度自己调节距离，多么方便。针对人体私密位置也可以用同样的方式激活，避免了外界接触的尴尬。非常感谢，我已经掌握了个人激活修复的方法技巧。那我如何让身边的朋友快速了解这款产品呢？这简单呀，真诚分享就可以，因为每个人都不会拒绝健康，更希望自己家人幸福，所以只要对方是体验后的人，都会想拥有一台呢。